拿这个吗？嗯，对，就这个。快点儿！捏不下去，我够不着。哦，对，不好意思啊。好长的伤疤呀！给。谢谢啊。今天我们给大家做一次体能训练小游戏。我希望我现在立刻就原地去世。军训而已，至于这样吗？嘀咕什么？攀岩训练是每年都有的项目，有什么好抱怨的？要是不信，你们可以问一问你们的师兄赵范舟。到，告诉大家，报告有。你是什么成绩？报告，忘记了。那再试一次不就知道了？你刚刚很大声。对呀。赵范舟，到。有位同学说让你再试一次。来，准备，1、2、3，开始。你们师兄的动作很规范，大家注意看，手臂打直，以脚为点，身体放松。好帅呀！感觉脱下法医的制服，下面全都是肌肉。我有一个大胆的推理。什么推理？他可能有犯罪前科。32秒，成绩不错。现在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正式训练。